今天遇到了职业生涯的挑战了。歌词我想我是海，我的心像软的沙滩，流着步履凌乱。这真不会唱。我想我是海。我真唱不上去，唱不回去了，已经，我找不回来原来那个歌咋唱了，什么玩意儿啊！今天遇到了职业生涯的挑战了。我还是把调找回来。